4之2音效。当倒数计时的时候结束的时候呢，要播放音效。所以呢，我们回到哪里？多媒体的地方，然后来拉一个音效进来。那拉一个音效呢，声音的一样是属于不可见的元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透过素材的地方点选上传文件，再来选择档案，在这里哦。好，点一下档案，我们把声音档加进来。在我们第4课呢，我们把 surprise 点 MB3 把它加进来。好，这个档案只有 71K。好，点选确定，这时候呢就上传档案到我们的专案里面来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音效1呢，最小间隔是500，就 0.5 秒啊。那指定文件呢，现在这个音效的1呢，我们就已经上传了这个 surprise， 从这里就可以指定这个声音档案。好，点选确定，好，就可以指定声音的档案。